的星光，把黑夜照亮，去拥抱梦想。握紧手中的希望，孤独的弧线，闪亮的耀眼，天空蔚蓝，永不放弃的梦如此闪耀，永不言败，点燃未来。那是小母把他给他放一会儿，他下来。我其实从小就特别喜欢猫。热血澎湃，紧握着爱，让希望盛开，挥动翅膀，画出一道光，伸出双手，向天空嘶吼，炽热的梦想展翅翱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马上就要进组了，然后要说个声音，让大家看看我的箱子啊，好多东西。最美的年华，释放我们。